位玩家身份有些神秘，像是某国的公主。第二位玩家是大大师，为他的职责是拥护。第三位玩家扮演的王子，他和公主有些冲突。最后所有人目光一向我，问我扮演的角色是什么，我看看身份，说我是阳光开朗大男孩，阳光开朗大男孩。我的唱只要微笑，像是某国的公主。第二位玩家是大大师，为他的职责是拥护。第三位玩家扮演的王子，他和公主有些冲突。最后所有人目光一向我，问我扮演的角色是什么，我看看身份，说我是阳光开朗大男孩，阳光开朗大男孩。我的唱只有微笑，神秘像是某国的公主。第二位玩家是大大师，为他的职